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泉，定生下凡施天然，中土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，白杨逢运到现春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到德阳，万邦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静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愚子离苦轮，26十手衣，武器朝元一骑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溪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世济人行事归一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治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斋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政市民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，过勿善改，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胡海淘，士农积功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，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虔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田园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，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康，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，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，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，若为亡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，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愈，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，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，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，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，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，济公活佛曰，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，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除邪魔永消灭，真诚诵此经，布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普佛，10叩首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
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。落在中原三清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经邪人胡说话，老孙一马念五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方列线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朝夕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大救元人香儿女，救元人香儿女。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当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酬。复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。落在中原三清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言古册在中央。
老母降下通天桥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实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之心常时念，善哉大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斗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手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节内寻路径，念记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回向文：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张玄正，子沈荣洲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谢至上勤贤，恳叩祈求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愿谢至上勤贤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便见慈尊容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在随菩萨下阎浮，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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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顶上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后续导读完毕，也谢谢大家。好，谢谢前圣前贤为我们导读，感谢各位前贤一起诵经护持，感谢大家，晚安，拜拜。晚安，领任晚安。领任晚安。会议室，拜拜。前贤晚安。明天也是要，明天你如果开会是也是。好的，要先济公活佛就是真经，然后也是谢至上前贤。对，连续。好的，感谢。今天第一天啊，礼拜天、礼拜一哦。好。好，谢谢。好，拜拜。领任晚安。前贤晚安。前贤晚安，拜拜。组长晚安。感恩前贤慈悲。好，感谢大家，拜拜。领任晚安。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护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护领任晚安。杨天进前贤。有护领任晚安。林天进前贤晚安。陈秀鸾前贤晚安。张银珍前贤晚安。晚安哦。